亲爱的，你在干嘛？啊，我们现在在整理，我们要整理义卖的东西。请问可以把我一期义卖掉吗？可以，我也可以愿意卖出我一天。看有没有要出价，比如说每个礼拜天啊，或者是每个礼拜三啊，欸、小周末、大周末都可以。哎、欸，你不要这样，也许我某方面能力是很强的，你不懂而已。哪一方面？你说呢？不好说，不好说，这不好说，不好说，不方便，不方便。我睡觉能力是蛮强的，一睡都可以睡十个小时。好，我们现在介绍我们义卖有什么东西。好，好，先讲一下好了。义卖的活动，我们会在11月4日跟很多 YouTuber 一起联合举办。会参加的人有，在这边。活动的内容、地址都在下面哦，记得要去看哦。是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哦。对，然后记得要追踪我的 Instagram 哦。好啦，还没开始就推销。那我们因为要，我们这次所有义卖所得，然后全部捐出去，然后捐给这里。哎，其实还不确定是哪里，然后对，反正我们都会交给 Nero TV Nero爸处理。对，然后这次啊，因为我们刚好遇到搬家，所以我们有很多东西，觉得丢掉又很可惜，不如把它卖掉，拿一点小钱做公益。说你是平常亏心事做的，其实是不少啦，就是每天可能都有做一些。你有没有偷你老公私房钱？没有，我都光明正大啊，这种事情不需要偷偷来。好，先跟大家讲，我们有捐的东西，有可能有全新的没用过的，或者也有用过一两次还是很新的，也有堪用的东西都有，对，都有，所以就大家可以自己选择你们要的是什么。好吧，那我们介绍10个你觉得最特别，大家一定要来买的。介绍十个最特别的，给你10个机会。好啊，月刚宝盒，这是我好朋友送我的，可是因为我们真的太少打了，我相信他一定会觉得把它卖掉，然后把钱捐出去做公益是非常棒的。对，这个月光宝盒我记得原价大概应该是在3000块左右吧。月光宝盒呢，它价格多少不知道，可是它里面大概有这么多游戏，很多你想得到比较复古的游戏都会在里面，都会有什么快打旋风啊、雄黄啊，里面都会有。好，卖多少？卖多少？我看一下我们店长标准。啊，在这里卖500啦，500块，一样，哎，很超值，哎，超值，这个真的很新，我们真的没有用超过10次。对。非常非常的新，我们今天所有的标价都是我们佛心店长的标价，对，都不是我们标的，完全超佛心，你们看到价格可能会傻眼。记得建议大家带环保购物袋来啊，购物袋差不多这么大，因为你要装很多东西回家。好，第二样可不可以介绍这些狗狗系列啊？这些狗狗系列是我们朋友捐的，对，这个呢是那个我的好朋友捐的，他知道我们要办义卖，然后所以他就想要尽一点心力捐赠的这些。对，喜欢狗狗的人一定要来哦，超级可爱。卖多少？哎，他知道价格，他会不会说找到？哎，多少钱啊？狗狗一只多少钱？狗一只小的多少钱？120，大的150。这个100。五声音。警报器。哦，可能哪里有发生什么事哦。对，小的卖120，对不对？小的卖120，大的。小只的120，大只的250。哎，这个超精细的。对啊。其实我昨天你们把狗放在这，我从办公室下来被吓到，真的很像哎。太多狗了。对，这个如果爱狗人士一定会非常喜欢，也谢谢好朋友捐东西给我们。好，第三样那个老爸的。这个是 Samsung 的，这是蓝无线运动蓝牙耳机。这当初买好像6600哎，可是我不确定可不可以用哎。应该是可以啦。不太会坏啊，可是我有稍微把耳屎清一下。如果说3C的东西，如果大家就是可以的话，也可以现场打开来先试试看，确定可以再带回家。对对，不要到时候，因为我们很多东西啊，其实也不太确定，一段时间没用。没错，那这就500块，看谁先来咯。500块，不然我明天试试看它到底是好的。应该是可以的。你在挖宝哎，这些都是悠悠的。这箱都是玩具啊，这箱都是悠悠的玩具。这箱都悠悠。哎，这是唐老鸭，这个脸超好笑的。你看，这是唐老鸭，我的天哪，这还卖30块。他脸怎么了？你可以学一下吗？他就是
稍微有点，它歪掉了。就我的玩具，还有这个玻璃。多利，这个超级可爱哦。第四样，多利的一二三四四只卖50，这真的超级便宜。我相信知道多利这个行情的人都知道，这真的是赚的。对，这是悠悠小。这是正版的哦，正版的哦。第五样，他就是说他自己很瘦，根本就穿不下。第五样是 S 号 ，UA 的 S 号的什么？这个算是运动排汗衣。对，我一直都没穿过，拍照。全新。因为我套上去的时候，我感觉我就是跟。这只唐老鸭有点像，他觉得超级紧，对，所以我就不穿了。对，这就给有缘人要收一点的才好。对，这个是第五样，第六样，哎，这边有一个兴隆的专辑，才卖20块，哎，我以前很喜欢兴隆。然后我们还是有一些扭蛋，之前如果转的重复的，我们都有带去。哎，扭蛋卖多少钱一颗？卖20块，也很便宜耶。对，这绝对，如果说你有在收集，刚好你有缺的，就可以来挖。对，超便宜的，20块哦。哇，他们在找第六样，因为之前蔡依林有手做一个东西。哎，可以，刚刚要看一个好料，这 Coach 的。Coach 的。对 ，Coach 的。你不要了。它里面。哎，这看起来很新。全新的，完全没用过。这才卖200块。对，全新的。才卖200。你知道这个是做什么？是夹支票的，你又不给我，没有支票本啊！上次不是叫你给我支票本，就没给我支票本。好。用不到。然后这个是第几样？这个是第，好，算第六样哦。然后这是我之前都会做一些蝴蝶结给体验男，因为那时候他长头发，都有做一些。我觉得超可爱的，这个是白雪公主，而且这个是蔡依林自己做的哦。第六样是才50块，哎，超可爱，这一定要买。好，第七样就是蔡依林小时候的回忆了，这个是传家之宝。哦不，这个不知道传几个人。其实这台是谁的，我是不是很清楚。就是这个电子琴。对，这个已经很多人都用过了，可是它真的就是还是都能用。对，雅马哈的电子琴，我们卖多少钱啊？我看一下，我们店长卖500，哇，500块，真的是佛心来的，500块，500块。第八样，蔡依林要拿出她自己的衣服了，我的外套。哎，这个感觉很保暖呢。哎，先跟大家讲，你看我们有送干洗哦，送干洗送过的，对，这是有小牌子的，童装品牌，对不对？不是。这是什么牌子？这件啊，如果你喜欢穿学院风的，你一定都知道这个牌子。这件外套也不是也算有点小价格，就3-4千块了。3-4千块，要打算卖多少？这件要卖多少钱，店长？哎，佛心店长，请问一下这件外套卖多少钱？请问一下佛心的店长，请问一下这件外套卖多少钱？你先穿一下，你还要先试穿。对啊，看谁穿啊？你穿过，搞不好可以卖快贵一点哦，多50块。是不是这件穿起来很瘦哦？哎，真的很不错哎，就不要照我拖鞋，不然很怪。不然其实这件穿起来真的很瘦。好，这件。啊，我是因为我真的有太像了，我有2-3件，所以就一定要义卖掉一件。这件应该可以卖个300块吧？至少300。这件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瘦？对。哎，你原本干洗过，你穿了又给人家弄脏。好嘛。好了，讲好不要这样，就立刻变200、300、300、300、300、300、300。这件穿起来是很瘦，急推。那还有最后第九样跟第十样，我们要介绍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第九样，这双鞋满满的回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我有用这个，这是我结婚穿的那一双。哎，我有用这个喝饮料吗？有吗？你那时候用酒有喝饮料？哎呀，有。不用，我用这个喝，哎，臭臭的，我看看。这双我只穿过一次。就是结婚的那一天，就穿过这么一次，这都是新的味道，哎，很新哦，我只穿过一次。什么牌子的？这个是 AS 的，对，阿寿的，对，阿寿的，然后卖多少钱？是不是很美？超美，是不是很美？我只穿过一次，就一次结婚的时候。这双卖多少钱？哎，佛心店长，请问一下这双鞋卖多少钱？卖300吗？350，好，就350，成交。好，就这样子。最后再跟大家介绍一样。最后一样，那总要压箱一下吧。最后一样，这个行李箱它有10年哦。有10年，可是它有点坏掉。它已经坏掉。先跟大家讲它哪里坏掉。其实它已经会进水了。对，这边破掉，我们又贴起来。可是它至少去过，你看它身经百战，应该有20-30个国家，然后还有我坐商务舱的马运航空的贴纸，反正它很多啦，还有去过苏雾非常多地方。对，它里面其实现在是满满的东西。满满的东西，满满的什么？里面的东西是没有要卖的吧？是只要卖里面的东西也都是要卖掉。我们不是要讲行李箱吗？行李箱啊，哇，里面有好多，就把它都带走吧。好多悠悠的衣服跟缇安娜的衣服。对，这都很新啊，真的没什么穿。你看这双缇安娜给大家分享，你看
可爱死。这双天拿的鞋哦，对，哎、欸，超可爱的，他只穿过一次而已。为什么他是参加毕业典礼、哦？因为那时候他毕业典礼的时候穿过一次，然后脚真的长得太快了。哎、欸，这个完全不是他的 style， 对，这个太有气质了，不是我们的 style。没错。是什么？新濠天地那一个啊，新濠天地的哦，这是之前那老爸用自己的脸书换的。老爸给挂掉的时候，他送我的。对，可是我不知道这是什么牌子，是真的。因为真的用不到，我的人生不需要这么多东西。对啊，这个是悠游捐赠。对，好，这个全新的都没看。这是Tamiya的。对啊，正版的。是Tamiya的，全新的，只是算盒子有点破烂啦、啊。对，可是这真的全新的，对，Tamiya的不错。可以，大家再来挖宝。好吧，那至于行李箱卖多少钱，到现场你就知道了。嗯，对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个也没拆过哎，这盒。这个是艾迪达的香水。艾迪达香水啊，这是有一次抽奖抽到的。真的有一次，我跟我同学他们做圣诞交换礼物的时候抽到。哎、欸，这个也好可爱，是 Hello Kitty 的。它是一个竹藤包。包包对。没错。然后喜欢喝啤酒，这个也可以。对，哎、欸，好多东西哦。对啊。超级多，超级多。然后这个、欢迎大家来挖宝，这个应该是我们去巴厘岛买的蜡烛啦，应该是。好，这顶也会卖掉，这顶要卖多少？50块好了。哎、欸，这个韩国制的，韩国制的，对对对，好像是，我印象中是。好，这个很适合阿尚，就要去登山的时候。对了，有一件事要跟各位讲，我们现在应该是在美国。如果你想要知道我们即时的动态，下面有我跟新店蔡依林的 IG， 不要忘记发喽。这个是我们店长捐赠的。对对对对，你看 Hello Kitty 小包包。然后这个是电卷棒吗？这个是一个梳子。梳子。有热的哦，有热的，你知道，很奢华的热的。很多哦，欢迎大家来挖宝。最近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在整理这些我们曾经用过的东西，丢掉或送人真的都很可惜。花点力气，然后把它卖给需要的人，把钱给捐出去，我觉得这样子还蛮有意义的。那今天影片结束啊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11月4号，对不对？对，11月4号，下面说明栏都有地点跟时间，来看我们，顺便买一些东西走吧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再见。About the others, you set my world on fire.